去拿一件灰鼠斗篷与他披上。哎。 你觉得怎么样？先歇歇吧。小祖宗，快睡去吧。再熬个半夜，明儿眼睛佝偻了，怎么出？哎，去吧去吧。你还不快去？ 快去呀！去吧啊，我在这里就是了。我又招你熬了这一夜，还是病中，我越发醉过了。你身上觉得怎么样？哎呀，都这会子了，想是老太太他们已经快收拾妥当了，你还不赶快梳洗了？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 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二爷，太太那边来人问，准备妥当没有？你先下去吧。太太那边都来人催了，这可怎么是好啊？麝月，你去告诉他，他们说二爷昨晚吃多了些，因怕及时，所以睡得晚了。二爷这就去。 哎。
皮肩上来，快点儿！来了，太太。太太，你再去问问宝玉弄好了没有？是太太。这到底缝没缝完啊？二爷，老太太说车都备好了，让您快点呢。你去回老太太，二爷正穿衣服呢，就好了。是。哎，你别呀，二爷，哎，你等等。二爷，你别急呀，你先去吧。是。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补是补了，虽不是安夏，再也不能。去吧，快去吧。你看，去吧，快去吧。嘿，晴雯将雀金裘补完，已使得力尽神微。昨刚好了些，今日却又反虚微复缩起来。又请了王太医诊了脉，一面说汗后施予调养，非同小可，一面出去开了药进来。袭人送母病后也已回来，当下已是腊月，离年日近，荣宁二府内外上下皆是忙忙碌碌。怎么去了这一日啊？今儿不在礼部官领，又分到了官禄寺哭上，您又到了官禄寺才领了回来。官禄寺的官儿都说问父亲好，多日不见，十分想念。他们这哪是想我呀？这不要到年下了，不是想着我的东西，就是想着我的喜酒了。宁国公、荣国公，恩赐永远春季赏贡2分，龙锦尉候补侍卫贾蓉，当堂领起。咱们家虽不等这几两银子用，多少是皇上的天恩，官了来给你们老太太见过，值了祖宗的供。上领是皇上的恩，下则是托我祖宗的福。咱们就是用1万两银子供祖宗，倒不如这又体面又能沾恩惜福的。是啊。除了咱们这样1、2家之外，那些世袭的穷官家，若不是仗着这些银子，拿什么上供过年呢？真正是皇恩浩荡啊，想得周到。且说贾珍那边开了祠堂，着人打扫祠堂，收拾供器，请神主，又打扫上房，已被悬供仪真影下。贾珍命贾蓉捧了银子回过贾母王夫人，又至这边回过贾赦邢夫人，将口袋向祠堂大炉内焚了。便有小厮拿饼帖一篇回黑山村的乌庄头来了。后边身上，往几边去？大木30只，獐子50只，獁子50只，鲜猪20个，汤猪20个，龙猪20个，野猪20个，加腊猪20个，野羊20个。
这样，正好抽到。最好的大米。怎么就这些？今年年成实在不好，从3月里下雨起，接接连连直到8月，竟没有一连晴过5日。9月里一场蛮大的雹子，房近1300里，人、房屋、牲畜并粮食打伤了上千上万，所以才这样。叶明察小的不敢撒谎。我算定你啊，至少有5000两银子来。这够做什么的？如今你们那里只剩8、9个庄子，今年倒报了2处旱涝，你的老婆还打擂台啊，真是别想叫人过年了。爷这里还算好呢，我一兄弟离我那里只100多里，谁知竟大差。他在那府里管着几处庄地，比爷这里多几倍，可如今也只这些，只不过多2、3千两银子，也有饥荒要打了。正是，我这边都可对付，你无外相大事，比不得那府里。这几年添了很多花钱的事儿，又不添置什么银子产业，这1、2年啊，赔了许多。你说不管你们要找谁去？是。已到了腊月29日了，各色齐备，两府中都换了门神、连队、挂牌，新游了桃符，焕然一新。次日，刘贾母有告封者，皆按品级着朝服，先坐8人大轿，带领着众人进宫朝贺。行礼领宴毕回来，便到宁国府暖阁下轿。宁国府从大门、仪门、大厅、暖阁、内厅、内三门、内仪门，并内塞门，直到正堂，一路正门大开，两边阶下一色朱红大高罩，点得2条金龙一般。贾府人分招募排班立定，贾敬主祭，贾赦陪祭，贾珍献爵，贾琏、贾从献帛，宝玉捧香，贾昌、贾玲展拜坛，守坟池，青衣乐奏3献爵，拜兴毕，焚帛奠酒。
时序岁末，免追先祖，勋垂一世，责备子孙，万年有道，百福来同，馨香上见，养济明灵，上其心想。敬献贡品。乖乖的啊！且说宝琴是初次，细细留神打量着宗祠。原来宁府西边另一个院子，黑油栅栏内5间大门，上悬一块匾，写着是贾氏宗祠4个字，旁书延圣公孔季宗属。贾行、贾芷等从内一门挨次列站，直到战堂廊下。坎外方是贾敬、贾赦，坎内皆是各女眷。众家人小厮皆在仪门之外，每一道菜制传至仪门，贾行、贾芷等便接了，按次传至街上贾敬手中。贾蓉系长房长孙，独他随女眷在坎内。每贾敬捧菜制传于贾蓉，贾蓉便传于他妻子，又传于凤姐、尤氏诸人，直传至供桌前，方传于王夫人。王夫人传于贾母，贾母方捧放在桌上。邢夫人在供桌之西，东向立，同贾母共放。从文旁之名者，贾敬为首；下则从御者，贾珍为首；在下从草头者，贾蓉为首。左朝右目，南东女西。自贾母念香下拜，众人方一齐跪下，将5间大厅、3间抱厦、内外廊檐、街上街下2单池内，花团锦簇，塞得无一息空地。鸦雀无闻，只听铿锵叮当、金陵玉佩微微摇曳之声，并起贵靴履飒沓之响。一时礼毕，贾敬、贾赦等便忙退出，至荣府专候与贾母行礼。当下除夕已过，至次
贾母等人又按品大庄，拜全副执事朝贺，兼驻元春、千秋。领宴回来，又至宁府祭过列祖，方回来受礼毕，便换衣歇息。所有贺节来的亲友一概不会。早又元宵将近，正15日之夕，贾母便在大花厅上命摆几席酒，定一班小戏，满挂各色家灯，带领荣宁二府各子侄、孙男孙媳等家宴。王姐姐，这戏果然有趣。说我老了，容我歪着相陪吧。老太太说哪里话呀？举眼看看，可有谁家能像老太太这样乐享天伦的？便是，这满屋子新奇东西啊，有些啊我们见都没见过。是。台上正唱着西楼楼会，这出江中余书夜莺赌气曲，那文豹便发咳魂。恰好今日正是正月15，荣国府中老祖宗家宴，待我骑了乘马，好些果子吃，是要紧的哟。我走。难为他说的巧，傻。站起来，傻。老祖宗姨太太上门送来果子。宝玉正高兴，回头想起袭人却不能来，心里便记挂不下。哎，你往哪儿去呀？外头炮仗厉害，仔细天上掉下火纸来烧了。孤王愿去，说去就来。派人好生跟着。袭人怎么不见了？她如今也有些拿大了。甘之时小女孩子出来，他妈前日没了，因有热笑，不便前来。他妈几时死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前儿袭人才亲自去回的老太太，老太太怎么她忘了？哦，想起来了，我的记性尽平常啊。嗨，老太太哪记得这些事啊？就是啊。我想着，他从小服侍了我一场，又服侍了云儿一场，幕后给了一个魔王宝玉，亏他磨了这几年，他又不是咱们家根生土长的奴才，没受过咱们什么大恩典。他妈没了，我想着要给他几两银子发送，哎，也就忘了。前儿太太才赏了他40两银子，也就是了。这还罢了，正好鸳鸯的娘前儿也死了。我想他老子娘都在南边，我也没叫他家去走走守孝。如今叫人装些果子、菜馔、点心送去，让他们两个一处作伴去吧。还等这会子呢，只怕呀，他早就去了。他们都睡了不成？哎，咱们悄悄进去，吓他们一跳。哎，好啊！快！哎，真的都睡了。嘘，你看那边有人呢。可知天下的事难定。咱们过去。论理，已单身在这里，父母在外头，他们每年东去西来的，也没个定准儿。
想来你是不能送终的了。偏生今年就死在这里，你倒出去送了终。真是的，我也没想到能赶父母回首，太太又赏了40两银子，爹倒算养了我一场，我也就不敢妄想了。谁知道他来了，我这一进去，他又赌气走了。不如咱们先回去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老祖宗。姨妈，宝玉，他小，让他斟去。大家倒要干过这杯啊！就是。来，沈娘。好了好了，凤姐姐。哎呦，够了够了！甄大嫂子，来，好，好兄弟，快别忙活了，连你姐姐妹妹一起斟上。哎，不许乱斟，都要叫它干了。云妹妹，谢谢宝哥哥。林妹妹。来，我们干了。哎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你替我吃了吧。多谢。宝兄弟，别吃龙酒，仔细手颤，明儿写不得字，拉不得弓。我没有喝冷酒啊。我知道没有，不过白嘱咐你。一时上了汤后，又接线了元宵。贾母便命将戏暂歇歇。戏先歇歇吧，小孩子们可怜见的，也给他们些滚汤滚菜的，吃了再唱。又命将各色果子、元宵等物拿了与他们吃去。一时歇了戏，便有婆子带了门下常走的女仙进来。李亲家太太和姨太太想听什么书啊？不拘，什么都好。是啊，是啊，什么都好。近来可有添些什么新书啊？倒有一段新书，是残唐5代的故事。什么名字？叫做《凤求鸾》。这名字倒好，不知因什么起的。先大概说说缘故，若好再说。这书上乃说，残唐之时，有一位乡绅，本是金陵人士，名唤王忠，曾做过2朝宰辅，如今告老还乡，膝下只有一位公子，名唤王熙凤。这成了咱们凤丫头了。那是我们二奶奶家的，少混说。该死，不知是奶奶的讳。别怕，你们只管说，愁眉愁馅的多着呢。这年，王老爷打发了王公子上京赶考，那日遇见大雨，进到一个庄上避雨。谁知这个庄上也有位乡绅，姓李，与王老爷是世交，便留下这位公子住在书房里。这李乡绅膝下无儿，只有一位千金小姐，这小姐的芳名叫做雏鸾，
琴棋书画无所不通啊，怪道叫凤求鸾，不用说，我猜着了，自然是这王熙凤要求这楚鸾小姐为妻。老祖宗原来听过这一回书，老太太什么没听过呀？便是没听过，也猜着了。这些书都是一个套子，左不过就是些佳人才子最没趣儿，把人家女儿说的那样坏，还说是佳人，编的连影儿也没有了，开口都是书香门第。父亲不是尚书就是宰相，生一个小姐必是爱如珍宝，这小姐必是通文知礼，无所不晓，竟是个绝代佳人。只一见了一个亲俊的男人，不管是亲是友，便想起终身大事来，父母也忘了，书礼也忘了，鬼不成鬼，贼不成贼，哪一点是佳人？便是满腹文章，做出这些事来，也算不得是个佳人。比如男人满腹文章去做贼，难道那王法就说他是才子，就不入贼情以案不成？可知那编书的是自己塞了自己的嘴。再者，既说是仕宦书香大家，小姐都知礼读书，连夫人都知书识礼，便是告老还家，自然这样大家人口不少，奶母、丫鬟、服侍小姐的人也不少。怎么这些书上凡有这样的事，就指小姐和紧跟着一个丫鬟？哼，你们白想想，那些人都是管什么的？可是前言不搭后语。老太太这么一说，是谎都批出来了。这有个缘故，编这样书的有一等，他是妒人家富贵，或有求不随心，所以编出来污秽人家；再一等，他自己看了这些书看磨了，他也想一个佳人，所以编了出来取乐。他何尝知道那仕宦读书家的道理？拿我们这中等人家说起，也没这样的事，别说是那些大家子，可知是走掉了下巴的话。所以啊，我们从不许说这些书，丫头们也不懂这些话。这几年我老了，她们姊妹们住得远，我偶然闷了，说几句听听，她们一来就忙歇了。这正是大家的规矩，就连我们家呀，也没这些杂话给孩子们听见。爸，酒冷了，老祖宗且喝一口，润润嗓子再掰谎。这回啊，就叫做掰谎记，就出在本朝本地本年本月本日本时。老祖宗一张口难说两家话，花开两朵，各表一枝，是真是谎且不表，在这那关灯看戏的人。老祖宗且让这女仙儿先吃一杯酒，听两出戏之后，再从左朝花园掰起，如何？奶奶好刚口，奶奶要一说书啊，真连我们吃饭的地方也没了。哎呀，你少兴头些，外头有人，比不得往常。外头的只有一位甄大爷，我们还是论哥哥妹妹的呢。从小一处淘气了这么大，便不是从小的兄妹，就以帛书论，那24孝上颁衣戏彩，他们不能来戏彩，引老祖宗笑一笑。我这里呀，好容易引得老祖宗笑了一笑，多吃了点东西，大家喜欢了，都该谢我才是啊！难道反笑话我不成？是不是老祖宗？可是这2日，我竟没有痛痛的笑一场，倒是亏了他，才一路笑得我心里痛快了些。我再吃
吃一盅酒。我来倒。宝玉，也敬你姐姐一杯。不用他敬，我讨老祖宗的寿吧。天有几斤了？老祖宗3斤了。怪得寒津津的起来。老太太，不如挪进暖阁里地炕上倒也罢了。好主意，如今也不用这些桌子，只有2、3张并起来，大家坐在一处挤着，又清香又暖和。老祖宗，我扶你进去。众媳妇忙撤去残席，里面直顺并了3张大桌，另有添换了果馔摆好。贾母让薛姨妈和李婶娘正面上座，自己西向坐了。薛姨妈，你们坐。贾宝琴、黛玉、湘云3人皆紧依左右坐下。湘云，你们坐这边。邢夫人、王夫人之中夹着宝玉、宝钗等姊妹在西边。挨次下去便是娄氏带着贾军，尤氏、李纨夹着贾蓉，下面横头便是贾蓉之妻。真哥媳妇儿，贾母又命贾珍带着兄弟们去了。今儿老祖宗高兴，趁着女仙儿在这儿，不如啊叫她击鼓，咱们传媒，行一个春喜上眉梢的令，如何？这是个好令，正对时对景。若到谁手里住了，吃1杯酒。神下老祖宗要什么有什么，我们这不会的岂不没意思？依我说呀，也要雅俗共赏才是。不如谁输了谁说个笑话，如何？这个好。什么新鲜发笑的，少不得老脸皮子厚的说一个罢了。老祖宗快说！一家子养了10个儿子，娶了10房媳妇儿，唯有这第10个媳妇儿最聪明伶俐，心巧嘴乖，公婆最疼她。程人家说，那9个不孝顺，这9个媳妇儿委屈啊。便商议说，咱们9个心里孝顺，只是不像那小蹄子嘴巧，所以公公婆婆老了只说他好，这委屈向谁诉去啊？大媳妇儿说了，咱们明儿到阎王庙去烧香，和阎王爷说去，问他一问，叫我们托生人，为什么单单的给那小蹄子一张乖嘴呀？我们都是笨的。众人听了，都说这主意不错。第2天，都到阎王庙里来烧了香，9个人都在供桌底下睡着了。那9个魂儿等不到阎王爷，正着急呢，只见孙行者驾着跟斗云来了，看见9个魂儿便要拿金箍棒打，吓得9个魂儿忙跪下央求。那孙行者问缘故，9个人
忙细细地告诉了他。孙行者听了，把脚一跺，叹了口气道：“这缘故，幸亏遇见我，等着阎王爷来，他也不得知道的。”那9个媳妇儿听了，就求说：“大圣发个慈悲吧，我们就好了。”孙行者笑道：“这却不难。那日你们妯娌10个托生时，可巧我正到阎王爷那里去，因为啊，尿了泡水在地下，你那小婶子便喝了。你如今要伶俐嘴乖，有的是水，再撒一泡，你们喝了就是了。”幸而啊，我们都笨嘴笨腮的，不然也就吃了猴尿了。咱们这儿啊，谁是吃了猴尿的，别装没事人。笑话不在后头，想会紧了就发笑。一站你就停，记住了。好。为官的家业凋零，富贵的金银散尽。有闻的死里逃生，无情的分明报应。签名的名一换，牵泪的泪一结，冤冤相报是非情，分离聚合皆签订。欲知命断问前生，老来富贵也真侥幸。看破的遁入空门，痴迷的枉送了性命。欲知命断问前生，老来富贵也真侥幸。好一丝是金鸟投林，落了片白茫茫大地，真干净。